坐在那个地上椅子。好，只要让眼睛笑。为什么会找我来拍广告呢？拍照群组们。本人跟影片上基本没差距，调教无能。今天非常的朴素，到达终点，这里吗？啊，应该是，谢谢。Yo, 大家好，今天是一个拍摄的 vlog。对，散着头发加那个绿穗装。适合骆驼的。哦，好。他就在坐着拍的。对，在这个附近。哎，那个现在又没那个。那我拆掉这个吗？这个好可爱哦，因为它其实很适合。一阵子就要扇一下，不然会流汗。我昨天开始看，我被他蛊惑。他真的很热哎！哦，赶快扇，这差不多吧？还大吗？你不是要清水一点吗？因为你上镜你能稍微是会有点，因为拍出来的颜色都会淡一点。这样好吗？还是低下来？我觉得要上去一点。可以吗？可以。那所以这个发型就放下来是吗？对啊，就是这个发型就这样。没有，我们是进度稍微慢了一点点，慢了一点，不过还可以了。没关系。那我就先收拾东西啊。嗯，好。有哪些？珊珊，你坐在那个地上椅子。好。我帮你这个冲。好。按掉。拿。他如果这样的话，那就会遮到啊。放我在这儿。还有你要用的东西，我都能消化。太辛苦了，大家全都在抢着拍，因为真的很好看这个景。摄影师刚才让模特喝的时候不要笑，只要让眼睛笑。喝的时候是不要笑，笑的时候不要喝。然后我再怎么拍呢？眼睛笑就好了。喝的时候就眼睛笑。对 ，OK。当模特也是不容易啊。非常。摄影师正在找场景，然后这边是撑伞小弟，然后看一下他的裤子。这是他的裤子，他的裤子。
你穿我裤子根本就没有违和感的。会觉得化了一个非常非常重的妆，这妆叫做微醺最可爱。微微醺，微微，所以我今天不叫三三，我叫微微，微微，微。大家今天请叫我微微，谢谢。这里好。这里吗？耶、yeah, ，这里好凉哦。是不是很逼真？对，好逼真，风水。好了，这个场景拍完了，下一个。我刚毁了你的妆，有吗？没关系。依娜，你做化妆师做多久？做了七年。那你都拍？哎、欸，掉了。拍广告，广告像是什么广告？现在商业和一些服装呀、化妆品。那你印象最深刻的广告是哪一个？你自己印象最深刻？拍迪奥的嘛。真的、啊？好用吗？真的？我比较喜欢阿玛尼。好尴尬，真的可以剪进去吗？可以的。推荐阿玛尼的化妆师。对对对对就刚才那个动作可以拍吗？对，赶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有车不行。想拍一段，再正一点。三三独立往前走，没有被不会被人打扰的视频片段，真的太难了。南京西路这边人真的好多呀。来喽来喽来喽！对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哎，这个非常好，这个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前往下一个地点，然后还是同一套衣服。我今天只觉得有点暴露，今天算是一个有牺牲突破。好吧，那我为你轻呼一把伞吧。我后面的有个大头躲在后面，躲起来。好，就从这里慢慢慢慢慢慢走到这个位置。好，顺势讲。怎么样？三二一，开始。过了，找你位置。对，对，哦哦哦，挑位置，我也是不容易。还行。刚刚那张好好看哦，我可以拥有它吗？然后我也不容易，因为珊珊说要看着我回头。好，准备。开始。哎，我看他了。拍照群组们，哎，我们说不定能红一点。那在影片里面讲做广告，记得上海做广告记得找陆烈。上海找做广告记得找陆烈，如果渴了就找人在茶在。我们现在要先回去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换一件衣服，换一件比较不暴露的衣服。然后再换个发型，然后再去下一个场景。今天呢要拍就是一整天，所以今天这个 vlog 会很长，一个小时。也不错。休息。如果你找化妆师，我们推荐 Moomoo Studio。那个 Moomoo。对对，这是他们的公司的名称。这两位陆烈的老板。哦。访谈一下，为什么会找我来拍广告呢？这一切是感谢 YouTube 的演算法，把珊珊推到我面前。好浪漫哦，是命运的纠葛。你可以不要拍下半身。我不会拍下半身。我们本来就想拍就是那个人在茶在，就是以人为主题的这个，就 KV 很久这样。然后五六月份的时候，可是我们一直找不到合适的人。为什么找不到合适的人？因为我们想要拍那个就是不要 model， 因为 model 他的那种表情会非常的商业感，或者是非常专业的那种。有棱有角的那种表情，所以那时候我跟何可其实就想了很久，然后最后就是我们一直拖嘛，从五六月想拍，然后一直拖到六月中六月底，然后就在六月中的时候，有一天晚上我在滑手机，然后突然之间演算法就把珊珊推到我面前，然后好浪漫哦，有点浪漫，好浪漫。可是当然啊，因为网络上我们看 KOL 看太多，我想说我靠，这个会不会是化妆还是什么？所以我一瞬间就浏览你全部的，快速浏览你全部的那个，好变态哦。当然我要确定一下嘛，然后结果我就录了几段，我就发给何总他，我说哎、欸，这个女生可以，对吧？就那天晚上我就被认可了，我被认可的时候，被认可， okay. 就觉得这个女生可以拍这样子，然后就一瞬间就联系了。那你知道我之前其实那个谁，就是大头找我的时候，我也是诈骗。因为他从 Instagram 找我，然后我就觉得
怎么可能呢、啊？我有什么资格拍广告？我就觉得他在骗我。那时候联系的时候就觉得有一搭没一搭他，就你回复超慢的好不好？那因为我一边在思考啊。对啊，我不是很确定。我记得那个时候珊珊他的回复，那时候我们就联系说，哎、我们看到你的影片，然后就是想跟你做合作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嘛？大力是这样。嗯。然后那时候大头跟我说，华富珊珊回这个。什么好的，谢谢，然后就没了，对，就没了。然后就想说，哇靠，这女生是怪怪的。那时候就说，她会不会当我们是骗子？对啊，我真的以为是啊，因为我很害怕，因为我想说，因为我完全没有拍任何东西，我也没有作品，然后我也没有什么，那个、我想说，对，天哪，哪个傻子？就你们两个傻子。然后我们就是喜欢拍一些不一样的，对，我们就拍傻子专挑，就是你们要创造一种生活感，对，对是不是？就是不用太瘦也没关系。我觉得就是健康就好了，就是健康。微心微胖嘛，对。哎、微胖，微胖，微胖女孩。我觉得挑珊珊的感觉是，珊珊其实整体的状态是一种自然的状态，真的，对吧？真的商业吹捧，真的我也觉得好官腔，好官腔，彩虹屁，我这边要喷那个彩虹屁的那个动画。对对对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我觉得我们看很常看 KOL 嘛，在台湾也合作很多。我觉得其实有时候你看那个人的影片啊，或者说看那个人的状态，然后有时候不同角度，你大概可以知道他真实的样子是不是这个样子。所以那时候我刚开始看到你的时候，我没有很意外，就是那时候在咖啡厅二楼的时候嘛，对吧？然后大头他不是说，大头是我们的一个小助手，那大头他就说，就是他之后会后那一天当天晚上就跟我说，那是他看过就是KOL 跟本人差距最少，几乎是没差距的一个。好感人哦！我要不要再复诵一次？复诵一次。本人跟影片上基本没差距，这样可以吗？彩虹屁，噗噗。宣传一下公司啊！啊，你下次要来我们公司拍一次。对对对，来。哎、河豚没有讲话哎、我不用讲，好像都讲完了。可是你没有吹我的彩虹屁，我很失望。你觉得刚刚我拍的过程还 OK 吗？因为刚才看那个珊珊拍的那个过程呢，真的是我觉得从网络上我们捡来一个。捡到宝了，捡到宝了，真的，这就是打怪的过程当中，然后突然就哎，捡到宝了，这个真的是出乎我意料的，觉得是非常有镜头感的一个女生，非常棒。大家到时候记得看，去那个线上线下去看我那个珊珊拍出来的 KB， 好吧？然后到时候、或者是什么关注人在场的工作，收集十个，然后送、哦、我送你送饮料，没关系，我跟、我跟品牌说一下，送你饮料、这样子。上海地区都可以，上海地区就免费送。好，好，拜拜。然后我们打车到那个武康路淮海中路入口。那这样晚上的衣服要拿着吗？嗯，对，对，要带着。那是我们东西都要带走。啊，那个首饰已经收拾好了，然后那你说的首饰我都帮你收起来，谢谢。你把衣服给我，那个带走。好。然后就是他就是自己接的广告，就各个品牌都找他，然后就拍产品，就算一个 QV 了。对。你老板是多大的笔啊？哎，他要付600多万。杭州谁、微博是微博600万啊？真实的吗？真实吗？对，上海就是我比较少，专拍视频的，真的做的他专门拍视频，做的好的不多，还蛮。不要啊！不用啊，我用我手机申请。哦。我们之前我上一家公司。我喜欢帮我化个妆哦。啊哈。主持人很会讲。我们自己熨衣服。让他们在山上去拍了景，但是。知道吗？真实的，就完全是不一样的故事。不要来了。我放哪里？还有，就放在地上。他们可以，你可以搁的，还有你可以搁的。不。那我可以自己来处理。我们现在上了一台保姆车。嗨，妹妹的化妆师。终于。上海这种老房子都很美。对，还有绿意盎然的感觉。可以，可爱，可爱。我们现在找像一个景。我们现在在武康路上。Lady Go！ 好，你这边什么时候回来？真实的珊珊。啊？跟妹妹。你的。现在便利超商的拍完了，然后等一下要去外滩。他前往吃饭，小弟。好。哇。我的那个包包第二集了，可以吗？放得下吗？好。我们现在要前往吃饭地点，就在外滩、是吗？明天早上去找店是吧？聪明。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吃饭，然后晚上就换个造型了，现在我有个新的景。摄影师有吃饱吗？有吃饱吗？有吃饱吗？是吧？
好，我们现在在一家东北菜的餐厅，然后补妆，化妆师伊娜，好吗？可以啊。好。我们还有两双钱包。不合理。不咬眼。不，我不咬眼。我可以动一下吗？可以啊。会比较好用。动的好。调教无能，这届太难干了，这届太难笑不出来了哈，笑不出来，我很伤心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有点龅牙。我觉得应该有。你需要什么？你需要什么？你喜欢分享就好了。我手又缩进来，要不再出去一点？对，再出去。好。太蹲了，太蹲了是吗？珊珊，这是第一次比较正式的商业外拍，对吗？不是，就是第一次。哦，第一次，什么体验？什么体验呢？我觉得是因为跟对的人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很好玩。就是我觉得是因为他们，我才敢就是这样。因为我觉得我不是那种特别，这太会说话了，是在为下一次生意做准备的。竟然在找我？没有，我觉得是因为我不是特别有自信，而且我又不是那种特别瘦或者是干嘛，所以我对于拍照，因为拍照我又更胖，我觉得比影片又更那个。我觉得拍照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，然后没有修图我是不太敢。对，然后我觉得是他们给我很多的放心，就让我觉得说，就是好像，就是我因为是像自己的样子，然后所以他们喜欢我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讲，就是像我这样子的一种普通的角色，然后有一个非常大众的身材，然后非常大众的样子，然后其实是大家能够接受或者喜欢的吧，是一个很好玩的经验。再找我哟。果然是会下一次。可是我是说真的，你知道，如果不是你们，我应该会拒绝，我超怂的。真的吗？对，老板亲自示警。什么？可以的。灯光可以吗？对，你们躲里面，你们过去。把它当尿手。不要太痒，快走，把美女走进老公吧，美女走进老公，好，可以了，再遮多一点，好，等一下啊，他们走远一点啊，等你回来我看一下啊。喊收工才可以收工，不是应该等一下一起喊啊？来吧，摄影师，收工。哦，好。你觉得我今天初体验没经验，100分？哇，100分，还好操控吗？非常好。除了笑的有点像那个刚才，不能微笑，不能。除了不能微笑，除了癫痫那个，摄影师应该怎么练微笑？微笑啊，我觉得你得先练你的眼睛。眼睛要干嘛？爱笑的眼睛，就你笑的时候眼睛得再睁大一点。不是你说还100分吗？微笑，对，你刚刚不是100分？没有，是其他表情。啊、我们现在是讨论微笑，微笑，微笑只有10分。你开心吗？开心哦。我们今天拍了多久？11点开始准备，然后拍到现在，现在10点。10:15，要给大家看一下时间。哇哇，还会遮后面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拍了快11个小时了，快十一了，准备拍到准备11个小时。好，那记得订阅台妹珊珊，请大家订阅台妹珊珊。开心订阅台妹珊珊，大家请订阅台妹珊珊，订阅台妹珊珊。今天已经收工了，然后大家走在我前面，我现在非常尴尬的在后面自己录影。今天是就是。这算什么商业广告？这算是拍商业的平面。商业平面。今天呢拍的是那可以给我一个。对。这个就行。这不是哦，那开过了。都是。好。今天拍的呢是就是在上海的奶茶店，然后大概是一百
100多家门店的奶茶店，然后他们上的一个新的饮料系列。明年夏天会不会？不是我们拍了1000张，他拍950张，还有50张是他超越不了的。等等，调整一下。不过老实说，我觉得你今天表现是好的，我们拍很多嘛，然后我觉得你是真的是敬业，敬业，敬业的，对，就是很多很多东西都是很努力的拍这样子，是不是？好的，大家，这就是在 YouTube 频道上面发现我的身材，然后很感谢他，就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这种初体验，拍了11个小时，所以其实总体来讲真的还蛮好玩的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给一种很轻松的氛围。所以整个过程当中其实很开心，然后疯狂喝饮料，就我真的喝到，我就要得糖尿病，一直喝。三三间大概喝了至少6-7款饮料，我靠，超黑，超黑，对，六七，然后大概10来杯有，十来对有，真的。啊，重点是摄影师人非常好，就是小心，走，啊好，就重点是他都会一直给我爱的鼓励，他都会说很好，很棒。就这个完美，然后就他一讲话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我自信心倍增，我就觉得在那一刻我是女神。那今天就把这个 vlog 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还有下一次机会啦，就是希望还有下一次机会啦。等一下嘛，我们可不可以？哎，伊娜，你快开盖啊！快点，快点！打招呼 ，Hello， 你们全部都进来了。哎，摄影看得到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很棒。帮我拍瘦一点。你还瘦？怎么瘦？拜拜。下期再见。好的，今天就先这样啦。我是莎莎，拜拜。